渐渐的，我终于明白了一件事，终于明白你不会对我说 yes， 终于明白了这是最后一次我为你而写下这行字。跟你一起的时光真的有些不一样，想过跟你去闲逛在一起看夕阳，可惜我当年承诺过的大话还没实现，也曾经答应过你一辈子，可惜你说我不是你的满书客，也许不常对你说，但你真的蛮出色，不会玩没意义的套路就说我没意思，难道我们真的没意义？到底怎么样对你来说才快乐？也许我不会知道，因为我不在了，算了吧呢，说了想说的话，算了吧呢，尝过生活的辣，算了吧呢，也许是我聊天太尬，算了吧，算了吧，那那算了吧，那就算了吧，那算了吧，那那就算了吧。没有喜欢过别的女生，我也不需要无所谓的女神，我真的没有什么特别的风格，我也不会再出现在你的生活。对于未来，我从来都只是听说，也许以后我都没有十足的把握，将来我也许会为此落寞，但是我至少也曾经试过，讨厌酒却爱上了醉的感觉，我不想见你，我却依然坚持上学，不知道我是否依然喜欢着你，可是我们真的不能在一起，我明白是时候应该放弃，所以我再次想说声对不起，算了吧呢，说了想说的话，算了吧呢，那就算了吧，那就算了吧。